不能放这个球。球好像刚才的这个丝线啊，对不起，这个发球裁判有一个动作干扰到了安东森。But that's not a reason to play it late. It's not a reason to play late. I have to say, Steen, I've never come across that. Me neither. Sportsman. 波波夫投诉比赛打出火药味儿。大家好，这里是16根羽毛。我们知道，在2025年马来西亚大师赛上，裁判3次争议判罚，有明显偏袒丹麦队的嫌疑。另外一场男单比赛里，丹麦受到了怎样的关照？安东森勾球下网，他居然投诉是裁判咳嗽影响的。离谱的是，主裁判居然同意判这1分重赛了。解说员都说从来没见过这样的判罚。安东森的球品有多差？为什么说他就是男版的马林？羽联裁判为什么如此偏袒丹麦队？看完影片你就知道了。还没订阅的朋友，记得订阅并点开小铃铛，这样以后关于大马羽球的精彩内容你就不会错过了。2025年马来西亚大师赛第3局比赛裁判有3个争议判罚，一个球是边裁判定是界内，但主裁判说出界，把分加给了丹麦队。第2个球也是边裁判定界内，主裁判又判定出界。这种反复推翻边裁的情况真的很罕见。第3个球丹麦推球出界，裁判说是碰到大马队员耳朵才出界的。当事人说没碰到，比赛录像也显示球的轨迹没变化，但裁判却坚持要把分加给丹麦。球员直接扔掉球拍，大马教练也进场理论，场上嘘声抗议声不断。那问题来了，裁判为什么要偏袒丹麦队呢？这就要提一下丹麦和世界羽联的关系了。首先，世界羽联的主席是丹麦人，拉尔森从2013年一直担任羽联主席至今。其次，丹麦的羽球水平虽然和亚洲比不了，但在欧洲却是最强的国家。更重要的是，羽联的很多官员来自丹麦，在世界羽联内部，丹麦人有很高的话语权，所以难免让人有一种猜想，就是有的裁判会故意偏袒丹麦队。2024年丹麦公开赛1/4决赛，丹麦的安东森对阵中国的李诗峰。第3局比赛15平的时候，李诗峰要求擦地，裁判拒绝，还给了1张黄牌。17比152分之后，安东森要求擦地，却得到了允许，这双标的有点明显。事后李诗峰扔球拍抗议，又领到裁判1张红牌。2024年羽联总决赛小组赛也是这俩人。更离谱的事情来了，第2局18比17的时候，安东森勾球失误下网，变成18平。但安东森说发球裁判咳嗽一声，影响了他。离谱的是，最后主裁判居然决定这1分重赛，红衣服裁判还一旁劝李诗峰接受，连主持人克拉克大妈都看不下去了，说这根本不算理由，从来没见过这种判罚。But that's not a reason to play it late. It's not a reason to play late. I have to say, Steen, I've never come across that. Me neither. 重赛之后，安东森得分，比分变成19比17，但全场一片嘘声。在裁判眼里，安东森很不好惹，但在球迷心里，他则是球品差的代表。同样是年终总决赛，丹麦的安东森对阵大马的李子嘉。介绍完李子嘉，观众欢呼；介绍完安东森，观众一片嘘声。这场比赛，李子嘉基本上可能会享有一个主场的待遇。比赛中，全场观众一面倒地支持李子嘉。
森挑战鹰眼的时候，观众齐声喊言，希望李子嘉得分。第2局关键分，裁判判安东森犯规，他和主裁判交涉的时候，观众一片嘘声。慢动作看这球不仅触网，甚至球都没过网。明明做好接发姿势了，对手发球之后，他又示意没准备好。Now why on earth wasn't he ready? He was ready. Get ready. 故技重施，示意没准备好。看到对手发球出界，他又叫好，意思是这球算我得分。一场比赛里，同样的伎俩用了第3次，裁判才给了个警告。Yeah, but I was doing this and then so. Get it. I just don't get it. Why is he not ready? 用了第5次，裁判终于给了他1张黄牌，他还不服气。Anders Anderson, warning for misconduct. 这小子是惯犯了，和李子嘉、周天成打的时候也是一样。这个接发球的阴招，简直和马林一模一样。还有跨网抢球，也如出一辙。Players, Carolina, 炸了。安东森简直就是女版的马林。还有一场，乔纳森示意没准备好，安东森就发球。全场嘘声一片，主裁判警告他，对手示意没准备好，你还发球。安东森在球迷心里人缘差，在运动员圈里估计人缘也不会好。欧锦赛上，差点和法国运动员吵起来。波波夫投诉比赛打出火药味儿。Anders, stay here. Anders. 俩人隔网开始互喷了。丹麦队球品差的可不止安东森一个，丹麦一杰米亚比他更是有过之无不及。不知道是不是被裁判们偏袒多了给惯坏了。很多网友表示，丹麦队只有安塞龙一个球品好的，不知道是不是看不惯其他人，安塞龙索性自己出去训练了。你觉得马来西亚大师赛上，裁判是故意偏袒丹麦队吗？还有你对安东森的球品作何评价？对安东森、马林这种有成绩没球品的运动员，你怎么看？欢迎在评论区里留言讨论，也期待你的点赞支持。在之前的节目里，我们说过，羽毛球比赛偶尔会有裁判误判。但刚结束的2025年马来西亚大师赛上，这个裁判太离谱了，有明显偏袒丹麦队的嫌疑。他2次无视边裁的判断，直接判定大马男双丢分。还有1次，丹麦队击球出界的情况下，他硬是说球是碰到大马队员的耳朵后才出界的。那主裁判可以不听边裁的判断吗？这3个球到底是无意的误判还是故意的黑哨？黑哨裁判应该受到怎样的惩罚？看完影片你就知道了。我们还说了，有些羽球运动员球品很差。作为丹麦一姐的米娅，比赛的时候竟然粗暴拒绝小戴换球，还有各种小动作。米娅都有哪些阴招？她的哪一个举动彻底惹怒了戴资颖？为什么说她没品的程度和马林比有过之而无不及？小戴是怎么教训她的？看完视频你就知道了。我们还说了，马林以他招牌式的喊声闻名羽坛，但这一次他遇到克星了。
2022年丹麦公开赛上，主裁判警告马林，禁止他大喊大叫。马林一脸委屈，之后不让喊的马林都不会打球了。更有意思的是，我们之前介绍过马林的接班人，来自丹麦的米娅，也是小动作特别多。这场比赛就是马林对米娅，那两个英招女王谁更胜一筹？为什么主裁判禁止马林喊叫？看完影片你就知道了。网友纷纷表示，马林终于有人管他了，解气。 Using that left knee from deep in the forehand corner, and that's perhaps where she doesn't. Now, what's the umpire? Carolina, come here, please. Don't shout repeatedly. You can celebrate, but not 3 times shouting. I think. 以上3个视频，没看过的朋友可以点击屏幕上的链接观看。再提醒一下，还没订阅的朋友，记得订阅并点开小铃铛，这样以后关于大马羽球的精彩内容，你就能第一时间收到了。这是一个关于羽毛球的栏目，节目会在每周5晚上8点准时更新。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好了，羽球快乐无限，我们下次再见。不能放这个球。球好像刚才的这个丝线啊，对不起，这个发球裁判有一个动作干扰到了安东森。But that's not a reason to play let. It's not a reason to play let. I have to say, Steen, I've never come across that. Me neither.